过见官爵。官爵吗？我有国民党特工的情报，我要你们程局长接电话。局长，喂，我是程强。程局长你好，我是杨景修。你们一直在寻找的国民党特工，我给你打电话。 我是想告诉你，我的妻子宋红玲被绑架了，地址在道外滨江路13号。滨江街13号。求求你，救救她！是谁屠杀了宋家？是谁袭击了滨江组？ 洪玲为什么又返回了哈尔滨？面对这一连串的变故，杨景修一时还理不清头绪，但他很清楚，不管什么原因，先救人要紧，哪怕因此付出自己彻底暴露的代价。这不会是杨景修的圈套吧？应该不会。不管怎么样，先把人救出来再说。啊！你马上集合队伍，分4组包抄滨江街13号。是。 还有，你马上通知徐明喜，让他集结那些兄弟到公安局的门口，一定要注意安全。是。给我接4289。 叫他们人接电话。杨特派员，有什么指示吗？不敢当，我只是给您提个醒儿。公安局的人已经把你们都包围了。你是在跟我玩调虎离山呢？
局长，战斗已经结束，现场已被控制，没有找到孙红玲。仔细检查了吗？检查了。走。放开他！别激动，共产党在里面，对外要紧。家规我懂，清理文物没问题，但祸不及家人。马上止血！他们是来杀我灭口的。对不起，以后不会再连累你了。可我真的爱过你。跟我别急，保护自己。别哭了，你呢？好好回忆回忆，看看有没有还要想跟我说的。报告，找到了孙红玲，没发现杨景修。吴队长受了伤，伤了怎么样？没伤到要害，孙红玲给他做了急救，已经送往医院了。你领我去一趟。是。杨景修不能确认自己丢车保帅的办法是不是真的成功避免了宋红玲的暴露，但至少保住了宋红玲的命。不到万不得已的时候，他不能再跟宋红玲联系了。下一步，他必须单独完成任务。
你待了很长时间了，休息一会儿吧。哥哥走了以后，爸爸总说，他只剩下两个丫头了。走的时候，怕是给他守灵摔盆的人都没有。那时候我们都气不过。 可他现在真的躺在这里，躺了一整夜，都没有儿女陪着他。 雨涵，你知不知道杨景修还可能去什么地方？他来哈尔滨这段时间都见过些什么人？把你知道的都告诉我，越详细越好。他们都是什么人啊？为什么要伤害我爸爸？他们都是国民党的军统特务，你姐夫也是。我们现在正在逮捕他。那我姐姐呢？她是不是？雨涵。 为什么这么问啊，雨涵呀？你是不是有什么话想对我说？那我去找你姐姐，告诉她你在这儿。不用。汤主任，您出来一下。我马上就回来。 我刚才去看了，他还没醒来。等他醒来，请你马上告诉我。好的。不管怎么样，你们一定要尽最大的努力。你们再说谁？雨涵。吴征。吴征。 希望你早点好起来，都怪我，要不然你也不会躺在这里。吴征啊，你说我现在该怎么办？我真的好迷茫，我不知道该怎么办。 我真的不知道，我特别特别的无助。我怕我说了，会伤害到我姐姐。可是我不说，爸爸又已经……你现在是我唯一可以说话的人了，你知道吗？过去怎么都没发现呢？你一定要醒来啊！宋氏大后，宗臣们，公安厅。
宋家被杀了这么多人，咱这事儿不太好办了吧？ 你怎么来了？啊，爸爸不是跟你说过，我在屋里说事儿的时候，你到大姑姑屋玩吗？大姑去买菜了，我想跟着去，可是她说你不让。嗯，是爸爸不让。但是你想跟着去，想干嘛呀？嗯，想买什么东西？想糖葫芦。我就知道这个小馋猫。嗯，去买几串糖葫芦，多买点啊。去。 哎，爸爸，你前两天教给你的《三字经》，你背的怎么样啊？嗯，会背了。真的？嗯。我不信。嗯，那我背给你听。来。人之初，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来来来，喝口粥。哎，我妈亲自给你熬的。 明儿想吃啥，我再让我妈给你做啊！来来来来来来，再来口大肉包子，我跟你说，这是你嫂子专门给你包的，香着呢，快，张嘴吃，快！哎，对了对了对了，哎，对对对对对，你就帮你接。我跟你说啊，就我刚结婚那阵子，就这包子，你嫂子包的，我一口气能吃20个，要不然我怎么长那么胖？来来来，包子，刘局长，局长，你这臭小子，人缘够好。 啊，你给我拿一下，帮我拿一下啊！嗯，哎，哎呀，香不香？好吃吧？香不香？哎，哪有你这么喂饭的呀？哎呀，陈和尚怎么样了？啊，都安排好了，放心吧。你这怎么样了？啊？我觉得我这没啥大事，明儿想出院。我跟你说，活着。 就是福分，啊，能听懂吗？嗯，什么事儿动动脑子，啊？来吧，说说，到底是怎么回事？当时我带着陈和冲进密道，宋红玲就在前面。红玲，玉涵还小，这次又受了这么大刺激，你们姐妹要多照应啊。我知道我妹妹。 谢谢汤主任，你也是一夜都没睡了，好好休息，那我就不打扰你了。汤主任，麻烦帮我跟程局长说，谢谢他。好的，我们走。 继续监听吗？继续监听，记住不要放弃每个细节。好的。咱是不是错怪宋红玲了？嗯。这样，你把杨景修说的话再重复一遍。家规我懂，你执行家法没问题。 但祸不及家人，局长。那看来，这宋红玲真的是让杨景修给利用了。
杨景修的这番举动让程强很难找出其中的破绽。看起来宋红玲确实是无辜的，他当然愿意相信这一点，然而他内心仍然存留着一丝隐隐的不安和疑虑。再等等，别拍了，听到没有？别拍了！你们要稿子是吗？要稿子我给你们写。曹佳丽，你有病啊？你还有没有人性啊？我怎么不许拍了？你还拍？哎，公安局长来了。程局长，程局长，有人说宋家遭到迫害是因为宋会长与国民党内部分赃不均，对此您怎么看呢？听说宋家惨案背后有很深的政治背景，可否请您对调查的结果在这里做一个公布呢？据传宋家女婿是国民党特务，这个传言是不是确有其事呢？那么政府对于这些……是这样，我希望你们对死去的人呢，能有一些尊重。宋公呢是哈尔滨市工商界的代表，也是我们共产党的好朋友。今天我来呢，是代表政府，代表公安局，对他报以沉痛的哀悼，还有真诚的谢意。我希望你们呢，能对死者的家属，也能有一些尊重和爱意。不知道我的话大家听清楚没有？谢谢。哎呀，还输啊！我这手都输成马蜂窝了都。吴队长，今天感觉怎么样啊？今儿我感觉相当的不好，不是我都觉得我没事了，怎么还不让我出院？这一天到晚输，天天输。今儿有几瓶啊？今儿只有一瓶。哦，那还行，那输吧。宋公今天追悼会，咱们加班去不了。哎，宋公是个好人，真遗憾。哎，吴队长，你干嘛？吴队长，吴队长，让开，我要出去。不行，程局长说了，不让你出去。你让不让开？你别吓唬我，程局长说了，你不听我们的就是不听他的。坐下。输吧。最近有什么情况吗？目前一切正常。看来杨景修一失踪，国民党就没动静了。看来针对的还真是他。但是我总感觉里面有些事情不对劲儿。怎么了？宋老遇害那天，宋玉涵对他姐姐宋红玲的态度十分奇怪，感觉总像隐瞒着什么。你调查了吗？我一直在努力试探的问，但是没有结果。程局长，汤主任，今天谢谢你们了。你怎么样？就是有点累，我想回家。我送你回去。
你先坐一会儿，我去烧点水。不用了，你好好休息，我回局里了。喝口水，天塌不下来。受伤吧，我知道你心里很难过。哭吧，也许哭出来，心里会好受些。我现在很理解你，如果你现在没有更好的选择，你就好好的哭。一切都会过去的。程强理解宋红玲的心情，
他很想更多的安慰和陪伴宋红玲，但又觉得此事可能说什么都不合适，都会词不达意，引来更多的痛苦。此刻他还明白，就算在这种艰难的情况下，还是不能彻底放弃对宋红玲的怀疑。雨涵，屋子有些大，但是人少，我们也没什么要求，就是做做饭，一些基本的清扫，慢慢来就好了。对，您说啥就是啥，俺们也是人生地不熟的，做不好的话，还请东家多担待。叫我红玲就好了。啊，这是我妹妹宋玉涵。二小姐好。二小姐好。你们好。那东家，我们干活去了。玉涵，我只剩下你一个亲人了，你也只剩下我一个亲人。收起你那副楚楚可怜的模样，你骗得了程大哥，你骗不了我。你在说什么？我在说什么？你很清楚。你不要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只是还当你是我的姐姐。妹妹，我等你给我一个交代。边疆血案悬而未决，宋氏一门尽属特务。特务？什么意思啊？这还用说啊？这就是说啊，宋家的人都是特务。真的？你拉我干什么呀？我看看。宋玉涵是特务，我又不是特务。是这样吗？玉涵。啊。你怎么不多休息两天啊？啊，对呀，就是。看什么看？快工作。哦。快走走啊。快走啊！我不是特务。挺晚的了，要不然先回家吧。烦我了吗？我没烦你。那你也不能总待在这儿吧？这都一晚上了，你得回家睡觉去。我不想回家。你是怕回家想你爸？算是吧。那你……
我睡这。不是你睡这儿哪行啊？你也不是病人，医院也有规定啊，也不让你在这儿住啊。我不管，我想睡哪儿就睡哪儿，我今天就想睡在这儿，我不要回家睡。那行吧。你干嘛？你不是要睡这儿吗？我给你铺铺床。我没说睡你这儿。啊？那你睡哪儿？没事儿，真的，你就睡这儿，没关系。那你睡哪儿啊？我站着陪你聊天，我不困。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